接着我们来看《论语》有关君子与小人之别的第28条，是诫劝我们要善巧的去面对君子与小人，善巧的面对君子，要懂得跟君子的交往，使自己成为君子的学生或者君子的朋友，从君子那里获得人生很多的利益，也要善巧的面对小人，要远离他们，敬而远之，避免他们伤害。避免他们在知见上来传播，让我们身心污染；避免在行为上引导我们去做坏事，也避免他们这个在事项上跟我们一起来造恶的共业，使我们伤身败德。那这一章里面经文是孔子曰：“益者三友，损者三友，有直有量有多闻，益矣。”有偏僻，有善柔，有偏佞，损矣。是记事篇的第四章。孔子说，益者三友，就是有意义的朋友有三种；损者三友，就有损的朋友也有三种。那我们就要好好的小心交友之道，从这里面去看何者才是我们有益的朋友，何者才是我们有损的朋友。懂得去亲近有益的朋友，离开有损的朋友，对我们人生有莫大的好处，命运的改变自在其中。那哪三种是对我们有益的朋友呢？第一个叫有直，第二叫有量，第三叫有多闻。有这样的朋友就利益多矣。有直呢，就是这个朋友是很诚意的待我们，诚意是最重要的。在《中庸》里面说啊。要以三达德来经营五伦的大道，但是推动三达德经营五伦的大道就是诚意。这诚意啊，是一般人少有，君子最重的就是这个诚意。诚意就真心诚意的去待他人，真心诚意的想要帮助他，真心诚意的想要去利益他。有直就是这样的朋友，这样的朋友难免在言语上规过劝善，对我们说了一些直的话。会让我们觉得很不舒服，但是仔细听起来，对我们都是有很大的帮助。像唐太宗之于魏征，魏征就是属于有直之人。唐太宗有过错，魏征是当面劝谏，这当面的劝谏的本质是要为唐太宗好，是要为了国家好，是要为了老百姓好，所以不惜犯言直谏。这种有直啊，是不可多得的人才。长孙皇后啊，也盛装对唐太宗礼拜说："君王难得有这样的贤臣，是能开大唐的气象，有直。所以交出这样的朋友，对我们的人生有诸多的好处。那第二个叫做有量，有量啊，就是指朋友的心量是大的啊。所以从前面的有直。"告诉我们说，这朋友是诚意的，有量是心量大的，能够替我们着想的，这种心量，甚至是替对方着想、替众生着想的，有这种心量，重在公不重在私的这种有量，是我们要交的朋友。所以，我们交的朋友，如果他是很诚意的，他是有公心的，对我们都有很大的帮助。如果这朋友是内心勾勾叨叨的、有私心的，而且心量狭隘的，那我们交往一定受损。第三个叫有多闻，有多闻就是他很有见地，在见地上、在格局上能帮助我们。这多闻可以让我们了解是非善恶，让我们了解吉凶祸福，让我们了解古代的典籍，让我们知道古人的这种历史的教训、历史的经验。我们多多跟这样的朋友交往。我们会变成博古通今。有多闻的朋友就是能温故能知新，我们透过他们能了解古，能了解今。我们变成一个很有中心思想，也很有经验阅历，很通达人情世故。为什么呢？就是这样的朋友交出来的。所以上述这三种朋友都是能利益我们的。但有时候有一个朋友具足这一类。或者具足这两类，或者具足这三类。比如说，一个朋友里面具足正直、心量，还有多闻，那这样的朋友是更是不可多得。这朋友只要其中一项都能利益到我们，
更何况是具足这三项。反之，我们也是要这样培养自己。培养自己是一个很有诚意的人，心量是很大的，着眼于功德，并且是善于学习的，善于听闻、善于学习的，我们才能够真正交往到有质、有多闻、有量的朋友。如果我们内心还是勾勾叨叨、私心自私，甚至不愿意充实自己、培养自己，这三种朋友现在我们面前也没有什么用的。以上是益者三友。至于损者三友呢？损害我们的也有这三种朋友。第一个叫做有偏僻，有偏僻呀，就是指说这个人呢是很会周旋的，好像那种长袖善舞，面面俱到，很会周旋。可是这种很会周旋的人呢，是往往是看高不看低。这个看名利，不看真正的是非，往往重视的是个人的名闻利养，所以这叫有偏僻。有偏僻就是很会周旋，很会周旋，动作当中很会周旋。雪茹兰说，就像那些店小二，很会周旋一样，哎，为了店里面的业绩很会周旋，然后那种言语、那种动作、那种脸色，那种就是。这个一般呢，我们说的讨好人家的小人的这种脸色，那我们说有偏僻就是一种周旋，有善柔就是脸色，有偏佞就是言语，言语上的讨好，脸色的讨好，动作上的讨好。那讨好他人其实不坏，讨好他人呢，如果是一个为他人来着想，那这种讨好是不坏的。但是如果这种讨好，是包藏着自己的私心，是有自己的野心，是有自己的权谋的时候，这种包装的越好，越讨好他人，越可怕。所以，这个经上说啊，猖狂这样的人呢，小猖狂就是讨好他人，伪装自己，讨好他人，这样的人是最可怕的。哎，那往往把人引到非法，把人引到邪道，把人引到谗言是非当中，把人引到烦恼堆里，把人引到恶业当中，把人引到痛苦的深渊，都是不知不觉的。所以这三种朋友对我们是非常的损害的，损害我们的德学。那公冶长里面也说到说，这个巧言令色，鲜矣哉。这可以作为这一章的注解。巧言就是指这个有偏佞，吝啬就是有善种；足弓呢，就是有偏僻。从这一章里面，我们可以知道，朋友对我们是有利的，但是交的不好的朋友对我们是有损的。那我们要善巧的面对，要清闲远离，是这一章的大意。